刚做了5个俯卧撑，我真的怕练成他这样，就这一身恶心的肌肉全都长到你身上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大冰箱卡特07年的练肩日啊。大家都知道啊，卡特是个富二代，这辆保时捷卡宴就是他众多豪车之一，本来就有钱的不像话，又拿了个奥赛冠军，看这车的样子啊，估计也是个 Turbo S。有没有兄弟知道这辆车的价格的？评论区。这家伙不光有钱，长得还帅，肌肉还大，确实跟你有的一拼。来到健身房，首先是称体重，287磅，也就是130公斤。好家伙，大早上的给体重秤上了个大重量。开始训练，第一个动作坐姿哑铃侧平举，用来预先疲劳三角肌，使其快速充血。采用坐姿可以让身体更加稳定，避免身体过度的晃动借力。每只手的重量大概是30公斤，也不是特别重，我一般拿来转笔。卡特的训练容量在健美圈里是出了名的夸张，第一个热身动作就干了6组，每组12次。别着急，这才刚刚开始。咧着个大嘴，非常开心，顺手就撩起裤子，露出他那2条横向拉丝的大腿。第二个动作站姿杠铃推举，小重量100公斤，这个动作还是比较少见的，也没见几个大佬练过，因为对腰椎的压力比较大，还是很危险的。100公斤做的不过瘾，又加了20公斤，卡特这核心力量是真的夸张，必须给这肩膀前中束上个强度，是真不好受啊，已经完全红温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4组，每组12次，都力竭成这样了，都不忘把片子卸掉，器械归位，这素质是真的高。第三个动作绳索的体后单臂侧平举，仗着年轻就是力气大，你看后面这片子没插满估计也快了，这是侧平举的重量吗？这个动作尤其是三角肌充血之后再来做，一组下来直接炸了。因为绳索可以让肩膀持续发力，重量这么大，甩就甩吧，我就不叫评论区的兄弟上去给你敞开了。卡特这高低也是个偶像派，练个肩，录像和拍照一个都落不下，就光这拍照的闪光灯啊，也足够给眼睛上个大重量了。还是那句话，小甩怡情，大甩伤身，狂甩变罗尼。这个动作一共狂甩3组，每组每边完成8次。卡特跟罗尼一样，也是出了名的臭美，但凡练完一组必须秀肌肉，这家伙是真的宽，不愧被称为大冰箱。第4个动作杠铃前平举，也有点像提拉，针对肩膀前中束，重量也不轻啊，60公斤，动作的幅度特别大，甩得非常带感。虽然比较甩，但是感觉三角肌的发力还是很不错的。练完这组之后，把衣服脱掉，这身硕大的肌肉跟观众见面了，这巨大的胸腔加上这大方胸，看起来非常震撼。看来他这是以换衣服的名义秀了波肌肉。更合身的黑色背心一穿，继续开甩。别看卡特甩成这样，但是比起传说中的甩王，他还是差点意思。你们知道甩王是谁吗？这个动作一共爆甩3组，每组10次。走到哪里补光灯跟到哪里。第5个动作龙门架的绳索交叉飞鸟，针对肩膀后束的锻炼。你说这补光不说在卡特前面补，放到后面可给摄影师补了个够。对嘛，转过身正好，你就看卡特这2扇背阔肌啊，每一次的收缩都忽闪忽闪的，旁边幸好没站人，不然一会儿扇感冒了。看这重量确实不轻啊，片子插了1半还多，果然有摄像机对着能多加几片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3组，每组10次。哎呀，你看给他帅的，没用，再帅也帅不过你。第6个动作蝴蝶肌的反向飞鸟也是后束，就这2扇背阔肌，上一个动作如果说能扇感冒，那这个动作旁边2人估计得穿羽绒服。你就看这表情和这动作，绝对重量不轻，关键是已经第6个动作了，还能有这么大的力气，后面2、3个摄影师撤得远远的，真怕被扇感冒。这个动作同样做3组，每组15次。第7个动作站姿器械的耸肩，主要锻炼斜方肌，背心也被汗水浸透了，但是练的依然非常带感。本来斜方肌就快连到头皮了，再这么练下去不得连到额头啊。重量逐渐递增到10个片子，也就是200公斤，就卡特这训练容量，你看了估计都得头皮发麻。这个动作一共完成3组，每组15次，都累成这样了，依然要器械归位，这也是健身房中最难的动作，但是卡特完成的非常漂亮，希望大家也一样。你以为到这儿就结束了？还有呢，最后一个动作杠铃提拉，针对肩膀中束，能看得出体力已经几乎到极限了。看这表情，我甚至都觉得练得可怜，但没办法，只能努力。健美没练成的话，只能回家灰溜溜的继承千万家产了。这个动作最后一共完成4组，每组10次。
还有力气摆造型，最后秀了一下他充血后的肩膀，然后器械归位，训练结束，拜拜。兄弟们，看车识人，健美祖师爷罗尼·库尔曼的座驾，这辆黄色大悍马属实经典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罗尼02年奥赛赛前的训练，懒得去健身房了，就在家里训练吧。看起来虽然有点紧凑，但是这器械比很多健身房都多了，各种重量的哑铃全部都有，但是他还是中意200磅的。今天练的是胸和三头，感觉没开始练三头就肿了，随随便便穿了个居家服就开始准备上斜卧推，自己家里训练就是随意。啊，怎么回事？一上来就是140公斤，表情扭曲成麻花，但是这动作是真稳，显得非常轻松。罗尼心想，这就把你们看傻了，这个重量在我非赛季可是推荐的重量。每组10次，干3组，接着体位换成下斜，起步也是100公斤。100公斤在他手里完全就是空气。重量又加到了140，刚才是空气，现在是牙签。这种视频我是越看越不想练了。一样是干3组，每组10次。坐姿的器械下压，既能练下胸，也能练三头，顺便还能练到面部肌肉。看着呲牙咧嘴的样子，别一会儿头皮都充血了。这个动作同样3组，每组15次。可以开始练三头了，单臂的哑铃颈后必须伸，这60公分的手臂看起来确实恐怖。从这个角度看，就是三头过肩，法力无边了。他这个动作有问题啊，找我来买2节课试试。接下来是龙门架绳索下压，已经临近比赛了，体脂减得非常干，力量和耐力有一定程度的下降，训练几乎是全程的痛苦面具。训练结束，准备开始接生，看起来起码有7、8个月，就不让你们看了，拜拜。上斜杠铃卧推200公斤，幅度还这么大，大力王这家伙是真大力，就是表情太难绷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大力王的胸部训练，上斜卧推起步180。你说50大几岁的人了，重量这么大也就不说了，因为50多岁正是拼的年纪。对，你没卡，接下来请看他的动作幅度。我的天哪，直接触胸推到顶！该说不说，玩梗归玩梗，大力王这家伙是真恐怖，甚至还要带着点控制。下面重量加到200公斤，他将要给你整个极度控制。甚至开始做组，完成3次之后，给大力王整成红温老嫂子了。大力王完全红温，旁边大力狗在 cos 尸体。第二个动作，上斜哑铃卧推，每只手160磅，也就是72公斤。有没有搞错啊？55岁老头在这裸推72公斤，并且是面无表情，眼睛都不眨一下，旁边都不敢站人，怕看到这个表情绷不住。一口气推了9次之后，看这架势应该是睡醒了。接着160磅的哑铃继续准备到位，能把这72公斤轻松抱起来的辅助也很夸张，估计瘦点的兄弟当他哑铃都不够。做起来依然是带着极致控制。我是真服他，眼睛是愣没眨一下。早些年是玩力量举的，老了之后力量还这么大。绳索夹胸的片子能插到1半还多，动作依然是全程保持控制。就这岁数，就这力量，你要说他是自然的，那绝对是个8蛋战士。不过大力王这训练确实有一套，研究出很多奇奇怪怪的动作，也几乎只有他能驾驭。好了，希望在座的各位50多岁之后比大力王的肌肉还夸张，拜拜。